天热了，家里冰箱都塞满了，再买个冰箱吧。不要把冰箱当成保险箱，什么都往里面放。我教你怎么清理，冰箱能空出来一半。怎么清理？记住，有5类东西不能往冰箱里放。还有5类，哪5类？第一类，热带水果不要放，像香蕉、芒果、火龙果这些放进冰箱反而容易被冻伤。第二类，面包、馒头、面食类不要放在冷藏，冷藏会让水分流失，干得更快。冷冻起来，吃的时候拿出来热一下。第三类，高淀粉类不能放，像芋头、土豆、红薯，低温会让淀粉转成糖，不但影响口感，还会加速发芽，放在通风的地方就可以了。第四类，喜温的蔬菜不能放，像西红柿、茄子、黄瓜、菜椒、西葫芦、豆角，10度以下放个3-5天，容易发生冷害，这类食品应该少买，快吃。第5类，调味的配菜不能放，像生姜、洋葱、大蒜，冰箱湿度大，温度低，放进冰箱口感会变淡，还会串味。行，以后冰箱就归你管啊。冰箱和保险箱我都管。